在高空也能享受米其林必比登美食。华航与双月食品社携手合作，4月起在特定航线就能吃到精心设计的联名机上餐。这一次非常感谢社长哦，这一次所有的这个餐点呢，通通是双月特别为华航所设计的。那当然一定要融合双月的最经典的元素，所以比如说我们的剥皮辣椒，比如说松露酱。等等，这些是属于双月已经为大家所喜爱的这一些元素，都在这一次餐点的设计上。那这一次的餐点呢，就是在飞机上是吃到华航跟双月独享的版本。在飞机下，我们也是希望大家能够到双月的本店来试试他们的经典。为了让经典美味在飞机上呈现，双月从调味到食材挑选，每个环节都投入许多心力。光是食材研发就花了半年时间。食材的部分，因为上飞机跟我们在现场的时候，就是直接新鲜的餐点烹煮不太一样，所以在这个找食材的过程确实花了蛮多的时间因为可能要复热，怎么样这个品质可以维持的一样非常的好。所以这个过程确实是比较辛苦一点，因为我们对鸡肉的品质的要求，然后还有一些蔬菜，还有一些汤品的部分。那当然我们很感谢华航这边给我们很多的协助，让我们这个餐点的品质还是可以达到我们想要呈现给旅客的一个要求。CNews 为了新闻网在台北的采访报道。